Hello， 大家好，小岛来了。今天呢，要跟大家介绍的这个焚火台呢，我私藏玩了很久，但都是另类的玩法。今天呢，终于能够用明火的营地来表现它的本职工作——焚火台技能。那就一并把我发现的特色用法一起分享出来吧。过去我用的焚火台是这种交叉支架不锈钢网的，支撑性很稳，随意的长木头都能放上去燃烧，关火效果很好，携带容易。但是钢网会掉灰，没有炉架烹煮有些不方便，所以呢，如果要兼顾料理便利性的话呢，我会带轻巧的 B6菌或者是卡片炉，这样可以烧烤也能料理。煮完站立几个木柴也能享受火焰燃烧的乐趣，但是烹煮面积有些小，放置木柴的空间有限制，是比较适合单人使用。于是我找来了一个可以不务正业的烽火台，它有很多的有趣玩法，这个部分呢我后面会介绍。先来看看它的细节，打开是对环境及操作友善的离地设计，防掉灰的底盘有4根活动螺丝支脚，距离地面约16公分。用堆叠的方式组装，就像小时候玩的乐高积木，轻松就形成一个篓形的开放火盆。放置柴火的空间很大，木头长度不受限，四周布满纵向的通气孔，气流顺畅，燃烧很旺盛，关火及取暖的效果很棒。可以来试试魔法火焰粉。哇！变颜色了，蓝紫色。哇！有附带一片304不锈钢烤网炉架，镂空的刻花很细致，我选择的是幻蝶。火蝴蝶的火焰很酷啊！我又再加购了一片，可以拼成一个蝴蝶桌，好漂亮啊！也是一个大烤架。这个烤网炉架可以看情况需求放置在任何一层，做到火焰热力的合适距离调整。例如柴火烹煮要架高一些，炭火烧烤就要近一点。我柴火料理的通常方式是一半的料理区域烹煮，另一半开放区域会竖放几根耐烧的粗木头，因为直立放置比较快烧透，可以随时拿来补充火力。另外，料理台前方有大火焰，这样很狂野、很刺激，也能同时做到闪火。合理的操作高度不受长度限制的添加柴火，燃烧旺盛，是一款很称职的焚火灶台。除了焚火台以外，我更多呢是用在多功料理灶台。一般是架设在户外桌边，因为纵向通风有利于燃烧的设计，侧边又完全重叠挡风。里面是很好的炉火燃烧环境，可以将分体炉头或德式折叠炉、小岛酒精炉之类的放在里面操作，形成一个3口炉灶桌。因为经常使用，我们还做了专属的 CC Lens 焚火支架。一组支架就有双口酒精炉的功能，2组就有4口炉。Nice。或一组支架搭配一个分体炉头，形成一个3口炉。哇，随便怎么组合怎么玩，反正都可以下潜聚热挡风，同步料理一次到位，空间有够大呀！还可以加根支架改为中心点放置，甚至可以潜入一个30公分口径的大野营锅，圈住的状态，热力有效分布，做日式铁板烧或者火锅、热炒、煎牛排都非常理想。更换成炭火，用韩式烤盘也可以。你看这样的使用结构是不是超像一个巨大的风暴炉啊？就连最大的圈窄吊锅都可以下潜烹煮，外圈加高，挡风聚热效果更好。还不止如此，
旁边位置可以放上烤网架，延伸出去当备餐台或保温桌面，组合堆叠，充分运用空间，很赞。还可以支个灯架，就是我的移动小厨房。架上漂亮的烤网炉架，就是我的用餐桌。这怎么能不爱呢？收纳袋像包袱，很有巧思。不只是户外，平时我在家里呢，就类似这样，把它放在茶几旁边，用月牙小斗炉来煮水泡茶。底盘还能稳稳接住不小心溢出来的水，同时把露营风情呢带到家里。经过柴火燃烧，还有一些淡淡的火焰香气，是不是超级实用啊？户外居家两相宜。OK， 今天就介绍到这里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有机会的话呢，我们也会开发更多的周边，提供大家参考。好了，下期我们再见，拜拜。